Hello， 大家好，这里是格莱控为您。自从我们搬到杭州这个纯地毯环境的办公室后呢，格调顿时高了起来。走路的时候软软的，腰不酸了，腿不疼了，员工站起来咔嚓能拍一天的视频。But 这地毯环境的卫生真的是不好搞啊，拖没办法拖，扫也没扫不动啊，更何况我们还有泡芙老师这个掉毛大户啊。于是乎，我们购买了这台追觅无线吸尘器 V12S 来解决我们现在面临的这个卫生问题啊。那本期视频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追觅 V12S 的整体外观呢，都使用了模块化设计，打开包装箱就能看到非常多的配件分布在箱中，配备了5种不同的刷头以及一个延长杆来满足不同场景的清理吸灰需求啊。颜色上呢，用了大片的银灰色作为主体颜色，让整个机身十分富有金属感，给出坚实耐用的视觉反馈。并且呢，用了这个金色作为点缀色，有点像喷砂涂装啊，在颜值上十分出色，大气简约，干净利落，妥妥的实干派作风。搭配了一个0.6升的大尘杯，清洁周期长且拆卸快捷方便啊。尘土堆积的情况通过透明的杯壁能够清楚的观察到，避免吸入一些小配件或者坚硬的小碎片等造成不便。刷头方面提供了贴边软绒地刷、电动除螨刷、柔性缝隙毛刷、2合1毛刷与除尘软毛刷。那么在日常使用上用的最多的呢，就是这个贴边软绒毛刷，在吸口上方搭载了一个软绒的滚刷，触感上非常柔软。在进行地面清洁工作时呢，通过滚刷可以比常见的吸尘器设计多一次这个灰尘吸附的作用啊，并起到一定的助力作用，让打扫这个枯燥费力的任务变得更轻松一些。特别值得注意的是，最前面这里的灯珠可别小看了它啊！当你每次使用追觅 V12S 工作时呢，灯珠就会在前方的清洁区投射出绿光照亮，来辅助清洁。这就是追觅的绿光显纯技术啊！通过利用人眼对绿光敏感的原理，用绿光照射平滑物体表面，突出明暗对比。绿色的激光束的高亮度呢，可以让我们清晰地观察到物体表面的尘埃和杂质，从而帮助我们清理边角处、杂物堆积处、支挡处或者在暗光环境下遗漏的这个灰尘啊，进一步维护我们家庭卫生的情况。像我们工作室这种地毯环境，就会存有大量的灰尘隐藏在摊毛之中啊。用这款追觅 V12S 就可以轻松地发现并将其吸走。当然，光看见是不够的，能否将垃圾吸走是一款吸尘器产品最主要的衡量标准啊。追觅 V12S 内置了15万转自研高速电机，最大能够提供185安瓦的吸力啊，应对家里的卫生是绰绰有余。这里给大家展示一下我们工作室最头疼的大面积猫砂洒落在地毯上的清理情况。可以看到啊，面对这种较大颗粒，基本上不用来回的拖动，一遍带过就可以清理的七七八八，清洁效果非常给力啊。讲到这里，我就不得不吐槽一下泡芙老师了。这个小家伙简直承包了我们工作室90%的卫生担忧啊！除去刚刚说的经常会把猫砂弄到地毯上，漫天飞舞的猫毛，简直才是真的痛苦啊！工作室啊，可以说是四季如冬，到处都飘满了生物雪花。作为哮喘加鼻癌患者的我，甚至想过放弃养猫啊！但追觅 V12S 解决了我的痛点，像我们的这种超软的这种大沙发，只要泡芙上去爬过，基本上我们就不会坐在上面了。换上这个防缠绕除螨刷，拆去延长杆，轻松的就可以把沙发上的猫毛给吸走了，并且能够有效的除螨。我看到官方说这是给宠物家庭或哮喘或鼻炎用户设计的时候呢，我都惊呆了。好家伙，我全都符合了。除了沙发，床上女孩子的长头发、食品碎渣也可以用这个刷头好好清理啊。内置了防缠绕的设计，像这样大片的毛发吸入也不会造成毛发缠绕，带来不好的体验。而面对深处缝隙或者是置物架深处这种灰尘的时候呢，显然这种大毛刷就不适用了。要换上这个柔性缝隙毛刷，刷入其名啊，这个刷头十分柔软，不会对一些物件造成损坏，并且呢设计的十分纤细小巧，适合对这种场景进行清洁，很轻易的就能深入进沙发坐垫内的缝隙。有了它呢，我们就可以很轻松的让小贾和云泰好好打理一下我们的产品置物架了，直接伸进去扫一遍就能清理完一层，想必他们再也没有理由偷偷大扫除了。面对花瓶、窗台时呢，就可以换上这个2合1毛刷，打扫这些较大的台面和抽屉内部。作为一名数码博主啊，我觉得最贴心的还是这个除尘软毛刷。这个毛刷的作用呢，是专门来清理键盘、屏幕这种脆弱的肌肤表面的。因为屏幕会对灰尘有一定的附着性啊，平时用纸巾根本清洁不下来灰尘啊，还会抖落的到处都是啊。加上泡芙老师隔三差五都来蹭上2下，可以说呢，这里依然属于呼吸重灾区。追觅 V12S 用这种专人干专事儿的态度，解决了我们工作室的积灰、猫毛问题，电机重量也完全的 OK 啊，高举清洁也可以坚持很长时间。不光拯救了呼吸敏感的我，还拯救了我们的沙发、电视、键盘、屏幕以及我们的裤子啊！这对于我们来说真的是一款雪中送炭的产品。在续航和操作上，追觅 V12S 也没有让人失望。
主体上有一块显示面板，很轻松的就可以帮助我们观察到当前的剩余电量与模式。7乘3000毫安时的可拆卸电池也可以一次性的提供90分钟的清洁工作，大户型的小伙伴也不用担心它是否能应付得来。简单总结一下，追美 V12S 是一款着力打造无灰尘、死角家庭环境的这个吸尘器产品。舒适成熟的外观设计模块化可更换的刷头配件，以及大系列的电机提供的可靠感，都让我十分推荐这款产品。因为各处组件都能拆卸的原因，后续的维护更换成本也十分可控。且 V12S 本身的质价比就很高不到2000的售价，让我对于这款产品的评价进一步升高。对我们工作室而言，追美 V12S 实打实的解决了我们许许多多的卫生问题。因为我哮喘问题，泡芙老师每天在猫别墅外活动的时间呢，可以说是十分受限但现在呢，我可以放心的让泡芙老师到处跑了，不用担心猫毛吸附在我们清理不到、发现不到的地方造成困扰。且过多的积灰环境不光对电子产品有损耗生物体吸入还会引起各种各样的疾病问题，这不容小觑好了，这里是格拉工专家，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的话，不要忘记3连关注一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